吃了什么？戒指盒，干嘛用的？长戒指。你戴戒指？不戴吧？那你买来干嘛？求婚。跟谁求婚？羽凡，你认识吗？什么时候买的？上个月订的货，今天刚到。本来还没想好怎么求，我现在是不是该单膝跪一个？不用。等等，我们结婚算谁娶谁重要吗？有点。那你娶我。